不知道你有没有留意过公园里面的动物雕像，其实很多都长得不太像它原本真实的样子。有艺术家就用很逼真的笔触把它们画下来。这些动物雕塑油漆已经斑驳脱落，甚至做得非常廉价粗糙。艺术家想要呈现不断物化质变的当代社会。远看像是一张被放得很大的相片，走近仔细一看，这其实是绘画。艺术家林彦伟将平日公园散步所见到的动物雕塑幻化成笔下的真实。有家人带你到公园，或者是国小就有这样的雕塑，但当长大的时候看到，你会觉得他们的表情其实没有那么的和蔼可亲，和其实长得很奇怪，甚至是可怕。所以你这时候我就对它产生兴趣。林彦伟的每幅绘画作品都来自于摄影的相片，最后在绘画中准确呈现动物雕塑在相片中的颜色、光影、斑驳脱落的油漆，甚至是景深。这是在台南的一个公园，它是一只骆驼，然后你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一个公园会有这么多的动物，奇怪的动物在那边，然后都没有人理它，他们是斑驳或者是，其实现在好像很少小孩子会去玩它，所以感觉他们在那边是一个很突兀的一个东西。林彦伟的个展中呈现近30幅作品，包括描绘公园的动物雕塑，还有童年记忆中的玩具雕塑。跟着艺术家的作品游走在真实摄影相片以及抽象绘画的童年记忆中。